俄军总教头刚被炸死，莫斯科又发生爆炸，内鬼不揪出来，普京恐怕说服踏实。24日凌晨，莫斯科南部亚仙涅瓦亚大街发生爆炸案，导致3人死亡。这起爆炸案距离此前俄军总教头萨尔瓦罗夫中将遇袭身亡的地点不过数公里。短短3天之内，同一区域接连发生2起爆炸，将莫斯科再次拉回到战争阴影之下。这场爆炸案的开端始于22日清晨的致命暗杀。56岁的俄武装力量总参谋部作战训练局局长萨尔瓦罗夫中将在住所附近准备驾车时，车底预先安装的爆炸装置突然引爆，剧烈的冲击波不仅摧毁了车辆，更终结了这位有着30余年军龄的俄军总教头的生命。作为俄军作战训练体系的核心人物，萨尔瓦罗夫曾指挥俄军在叙利亚的军事行动。俄乌冲突升级后，更直接主导部队备战、训练与战术复盘，是俄军指挥链中稀缺的实战型智囊。他的遇害显然是俄军方的重大损失。据俄总统秘书佩斯科夫说，此事也第一时间惊动了俄总统普京。萨尔瓦罗夫已是近1年多来第3位死于爆炸袭击的俄军高级将领。1年前，俄军3防部队司令基里洛夫在莫斯科死于电动滑板车炸弹袭击。今年4月，俄武装力量总参谋部作战总局副局长莫斯卡利克在郊外住所附近遭汽车炸弹身亡。3起袭击如出一辙，目标都是掌握核心机密的高阶军官，地点都选在莫斯科及周边的普通社区，方式都是利用日常场景实施精准暗杀，全程避开了明显的安保措施。这暴露了俄安保体系的结构性漏洞。事件发生后，有退役俄军高官直言，必须得找到内奸军方高层的住址、每日行程、车辆信息，甚至出门时间。这些高度机密的信息绝不可能凭空被敌人掌握。无论是车底安装炸弹，还是精准投掷爆炸物，都需要内部人员提供情报支持，甚至可能涉及安保、后勤等核心岗位的渗透。这起袭击事件再次证明，藏在俄境内的内鬼如同一颗定时炸弹，如果不能彻底揪出俄罗斯的国家稳定与俄政府高层的安全，根本无从谈起。而且现在正值美国推动俄乌停火谈判的关键节点，在此时发动袭击，显然有明确的战略意图，要么是想激怒俄罗斯，采取强硬报复，阻断停火进程，要么是想削弱俄军指挥体系的稳定，动摇前线的优势地位，对俄罗斯的影响极大。毫不夸张地说，如果这些内鬼不揪出来，恐怕普京都睡不踏实。自从俄乌冲突以来，俄罗斯就深受内鬼困扰。从俄乌冲突初期克里米亚大桥遇袭，到前段时间俄媒爆料俄外长拉夫罗夫揪出美国间谍的新闻，都证明内鬼不除，俄罗斯将永无宁日，这也是普京一直以来最担忧的事之一。更值得警惕的是，这种低成本、高隐蔽的暗杀模式正在改写战争规则。一枚价值数百美元的简易炸弹就能摧毁俄罗斯耗费数亿卢布培养的核心将领，这种不对等消耗让俄罗斯陷入被动。说到底，莫斯科的爆炸声炸出的是俄内部的安全危机。对普京而言，当前的首要任务不只是在前线推进攻势，更要在国内掀起肃奸风暴。否则，内鬼一日不除，莫斯科的爆炸声随时都可能再次响起。